啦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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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来自光复北路的网友打死不承认，他有个提议，他说孔雀饼干就是要沾麻辣锅才最够味最好吃，而且是要顶级的那种麻辣锅。那我们现在马上就来试试看，不用出去排队。来，顶级的麻辣锅在这里。来，稍等我一下哦。够味哦。哦，真的很麻辣，还有很入味，真的很好吃，打死不承认。谢谢你的提议。来自苗栗的勇敢爱，他有一个非常爱国的提议，他说带着国旗爬到玉山山顶，大喊我爱台湾，然后一口吃下孔雀饼干，这样的吃法最爱国，最好吃。但我觉得爱国不用这么麻烦，很简单，准备一片孔雀饼干，然后。知道如何种出又大又美的木瓜吗？来自台北个性不羁的 N， 他有个提议，他说吃孔雀饼干就是要打给最亲近的家人，这样吃起来最真实、最有感觉、最好吃。那我们现在就来试看吧。那你可以先帮我打给爸爸试试看吗？你要真的打给他？嗯，对。不好吧，这样会讲到一些那个……哎，没关系，543随便你聊都可以。喂，爸爸、哦。嗨。你记不记得之前有一次我忘记寄孔雀饼干给你？那怎么了？为什么你没有就是骂我？为什么要骂你？我以为你会骂我。好吧，人一辈子谁没有做错事过？我也做过啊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孔雀饼干真的很好吃。一直都是这样不是吗？只是没有讲出来。现在开口吃饼干，让饼干远传。放我来，别再躲下线了。